吧，今天来看一道非常有意思的题目啊，当然也是非常理想化了，做了一些简化的处理，实际的情况肯定没有这么简单啊，因为咱们毕竟只是一个中学物理题而已，是吧？好啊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他说鸵鸟是最大的鸟啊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啊，但是呢，鸵鸟的翅膀已经退化了，它不会飞啊，就翅膀变得特别小。其实鸵鸟跑起来比较快，是吧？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往下看啊，他说鸟起飞的必要条件是空气对它向上的有一个力啊，对翅膀有一个向上的力，就像飞机一样，是吧？啊，它能够飞起来，那么向上的小 f 足够大，那么这个大小呢 ，F 等于 c rho s v 方啊 ，c 是常数 ，rho 空气密度 ，s 翅膀面积 ，v 起飞时候的那个速度，至少要达到那个速度啊，这个升力会大于重力嘛，对吧？好，那么为了估算鸟起飞时的速度 v， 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几何相似性假设啊。其实这个假设大家都知道啊。如果鸟的几何限度为 l， 那么质量肯定跟 l 3次方成正比啊，体积嘛，是吧？那么翅膀的面积呢 ，s 与 l 的2次方成正比。好，现在已经知道一个小燕子，它要起飞，速度大概是20千米每小时啊。那么又知道鸵鸟的几何限度大概是燕子的25倍。问：如果要是鸵鸟起飞啊，鸵鸟的速度必须要达到多少千米每小时啊？这个地方我们假设鸵鸟也好，燕子也好啊，它们翅膀的这个比例啊，跟身体的比例几乎都差不多啊。但其实呢，鸵鸟的翅膀退化了嘛啊，但是我们只是作为一个理想化的题目来考虑一下啊。好了啊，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先暂停一下视频，你可以先自己做一做啊。那咱们一块来看一下吧啊，看一下啊。这个题最关键的啊，就是那个升力公式嘛，是吧？你那个鸟起飞，升力就翅膀提供的一个升力 F 啊 ，c rho s v 方，对吧？这公式很重要啊。常数、空气密度我们都看成常数，好吧？所以你去看啊，如果一个鸟啊，面积乘以 v 方，对啊，那么什么时候能够起飞，对吧？临界状态啊，达到临界状态很简单 ，F 等于 g 嘛。啊，如果这个升力跟极重力差不多的时候，那就快要起飞了啊。这个时候你速度再增加一点点，那大于重力升起来了，对吧？啊，所以你去看啊，一般情况下鸟儿小的话呢，体重比较小，对吧？啊，体重比较小，所以它那个速度会很小啊。所以那种麻雀啊，什么东西，你去看它在树枝上面，它一蹦就飞起来了。但是大的那些个鸟，比如说天鹅啊什么啊那种室外的那种野鸭，你会发现它需要很长的那个助跑啊，把翅膀得拍好多下，要达到非常大的速度才能够飞起来啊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重力其实跟限度的3次方成正比嘛，对吧？面积跟限度的2次方成正比啊，这个好理解了吧？重力其实是什么东西啊？重力其实就是质量啊，对吧？质量等于 ρ v 嘛，那 v 的话不就一定是一个限度的3次方吗？所以质量一定跟这个有关系，对吧？那么面积呢，一定是跟限度的2次方成正比啊。理想化啊，比如说我这只鸟的身高是你的2倍啊，那么我们就假设，哎，我这只鸟它的翅膀的翼展也得是你那只鸟的2倍，宽度也是2倍，哎，那一乘你看面积正好4倍，那长宽高都是2倍2倍，其实我的重力就是你的8倍啊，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翅膀面积的增加的那个程度啊，不如重力增加的程度，是吧？啊，就像限度2倍的话，它的重力是8倍，但是翅膀的面积呢却只有2倍啊。那你想，重力是8倍，翅膀的面积
才4倍啊，不是2倍啊，翅膀的面积才4倍。那我要达到同样的升力，我这个速度必须比你那个小的那个鸟啊速度要更大啊，这是这么来理解，好吧？根据这个公式，我们那就可以来研究一下了啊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题目给定的啊，他说那个小燕子啊，小燕子要起飞，那肯定是 F 等于 G 了。那我们先来看，小燕子要起飞的话 ，C 就是常数 ，rho 是个常数啊。那我说燕子的面积就叫 S， 起飞的速度是 v 方，好，等于小燕子的 G， 对吧？啊，那我再来看鸵鸟啊 ，C 还是 C，rho 还是 rho， 好，鸵鸟的翅膀面积是燕子的多少倍啊？题目告诉我限度25倍啊，就长宽高，你就这么理解啊，你把它理想化，长宽高各25倍。那么你想它的翅膀的宽度、长度都是25倍，那么它的面积该有多少？625个 s， 对吧？25乘25就是25平方啊，那就是我直接写了啊，25的2次方个 s， 再乘以它起飞的速度我不知道，我叫 v 撇2次方。好，那么重力呢？质量跟限度的3次方成正比啊，那么这个地方一定是25的3次方个 g。OK， 啊，其实问题到这儿已经解决了，是吧？上下两式比一下就 OK 了。那么把那些个该约掉的数据全部都约掉了啊，上下两式相比啊，那我来看什么 C rho s v 方 C rho s v，C rho s 没了啊，那么我们可以这么写来 ，C rho s 没了，那么上面只剩 v 方，对吧？那底下呢，这是25的2次方乘以 v 1撇2次方，这要求的啊，好，等于这里一比 b，g 跟 g 又比没了，1比上25的3次方，好，啊，哎，画个键，平方这个没了，对吧？啊，也就是说，燕子起飞的速度 v 方比上鸵鸟起飞的速度 v 1撇方等于多少？25/1啊。那问题就好办多的嘞，这个就好办嘞，对吧 ？v 1撇2次方等于25个 v 方，于是可以得到鸵鸟要起飞的速度至少要多少？5个 v 嘛，那这个 v 已经知道了呀，20千米每小时嘛，乘以5约等于100千米每小时啊，做完。OK 啊。所以讲到这儿啊，那么我们要讲另外一件事情啊，就是那种航空器啊，我们经常讲飞机，对吧？飞机，说我会造小飞机，我能不能一定会造大飞机？这其实是2个完全不同的行业了，对吧？都是飞机啊，为什么？比如说，哎，我有一架小小的飞机，我能够把它飞起来，我是不是把它按比例放大就行了呢？其实还真不行。你想，这里边其实涉及到很多事情啊。我有一架小飞机，它重力为 g， 翅膀的面积是 s， 对吧？那么如果说，哎，我设计师说我不动脑子，我把飞机上面所有的零件都等比例给你放大，放大多少啊？长宽高什么每一个零件都放大5倍，我就能造大飞机。那么你要想，如果我这架机体啊，所有的结构长宽高都增加5倍啊，里边的翼梁是吧，所有的起落架的这种支柱啊，包括这个机身里边铝皮的厚度啊，什么长宽全都大家都加5倍啊，座椅不能增加5倍啊，这个其实都是小质量是吧？啊，一般来说，现在你像那种我们长途远程的飞机，空客、波音，一架远程飞机一般都在100多吨、200吨左右啊。那么你想，如果我长宽高都加5倍的话，那么它的重力
差不多会变成多少？是不是5的3次方个 g， 对吧？你长宽高都增加5倍，但是呢，它机翼的面积呢，只增加5的2次方个 g， 你发现没有？s 写错了 ，s 25倍，机翼的面积只增加25倍，对吧？但是呢，重量却是原来的125倍，你就发现这个玩意儿啊，造飞机啊，大飞机可不是小飞机的等比例放大，这个里边复杂的多了啊！你要按照所有的长宽高尺寸都增加5倍的话，这个飞机的重量将是原来的125倍，但是机翼的面积却只有原来的25倍，你还能飞起来吗？因为机翼的升力肯定是跟它的面积有关系的啊，你机翼的面积越大，它升力才越大啊，这个玩意儿一看这架飞机就永远飞不起来了啊，所以大飞机跟小飞机是完全2个不同的东西，对吧？不是说我想要造大飞机啊，简单我把尺寸都放大就行了，没有这么简单啊。当然这个都是很深奥的科学问题，咱们这个只是简单的很理想化的中学物理题啊，跟各位说一下啊，题外话，好吧。得了，那么今天这个题就到这儿啊，燕子鸵鸟的问题是吧？啊，蛮有意思的一道题。好，就到这里，拜拜。